如果我能早点发现这个东西，我的奥迪中控这里就不会有这么多烦心事儿了。咱们奥迪原车中控台的空调出风口孔洞很大，而且里面特别深，平时不注意，小物件就会掉进去，产生哗啦一响，想取出来就得拆整个中控台。终于等到这款出风口保护罩了，安装简单，对准位置装上即可。因为是原车1:1开模，装上后非常贴合，就像原车自带一样，既不会遮挡行车视线，又能有效防止小物件掉入，而且蜂窝状的孔洞设计一点都不影响空调正常出风。强烈建议所有奥迪车主都把它装上。同款我放视频左下角了。